大家好，又到了阿伦才的开箱时段哦。好，今天又是挪客的什么呢？星月 L 零四超轻全铝月亮仪。好、哦，它的货号呢是什么？CNK 二四五零 JJ 零一五，是一个叫什么啊？啊叫做沙丘鹤，它是一个 L size 的一个月亮仪哦，而且是超轻哦，重量是多少呢？我看一下啊。 重量其实只有一点四公斤哦。好，那我们来开箱看,看看吧。大家看到没体积还真的是很小哦，这么小的一个，大概我看只有三十 cm 长吧。好，赶快打开看看。 好这个附送的袋子哦，还是做的很漂亮哦，而且这里有两个，就是可以把它插在这个椅子的脚架上面的那个孔。好，非常的简单哦，这样子一个提袋，但是呢，可以看得到这个布料是很厚实的哦，牛津布。好，拉链呢，这里有一个绑带。嗯打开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啊？好，非常的简单。 嗯、可以摸到呢，这个头头这里呢，其实是有一点海绵哦。好，来看,看，先看一下这个全铝的这个脚架，哇，看起来非常的漂亮哦，是有点这样子灰色的这一个颜色。可以看得到它的这一个脚呢，它的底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圆形哦，嗯、这样就比较难陷到这个沙石里面。 好打开来做一个组装吧，然后就像是在变魔术一样哦。每次装这一种月亮仪的时候，就有这一种感觉。 非常快的速度，已经把这一个骨架给装好了。那么这里呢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挪壳的一个标志哦，漂亮哦。好，这个、是一个全铝的一个装置哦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四个角呢都是这样子的一个圆底的。啊，这个就是椅子的这个布料喽。看到吗？呃、啊，左右两边呢都有这个网格哦，所以是蛮通风,风的。好，好那我们来看一看怎么组装吧。 非常快的速度，这张椅子已经组装完毕了。好，看到吗？这张椅子就长这个样哦。好，上面这里呢，其实是有一个像铁，有一个骨干哦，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么就是这样非常简单的一个月亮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旁边它的造型长什么样吧。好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铝合金的支架。嗯，再看一下后面。 就是枪支哦，它的衔接的地方是有一个蛮厚的这一个塑料的一个套。好，下面这里呢是这样的，哦，嗯，也是有一个套，还附带了一个可以拉伸，就在组装的时候更方便的把它摆进去，把这一个杆子摆进去。 好，这个骨架呢，中间这一根杆呢是比较粗犷的哦，其他的呢都是比较细的，大概是目测应该是一点五 cm 左右，这个应该大概有大概三 cm 这样子的一个宽度。好，话不多说，快试坐一下。好，现在阿论才呢，整个人已经坐在这张月亮椅上面喽，嗯。 嗯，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？哈、啊，感觉就是屁股这里的这个包覆性是蛮好的，但是这种椅子呢，就是没有这一个扶手的部分，啊，像我一六七的高度呢、啊，其实正好就可以靠到这一个背后的部分，啊，这一个靠头的部分。好，实际坐上去的感受呢，其实是它有一定的弹性的，就是。 有点弹性，然后左右有点被包覆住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整体造型吧。好，就是这样子的一张非常简洁，其实颜色色调呢也蛮不错的一张椅子哦。嗯，非常的挺拔，且这一个铝合金的颜色呢是这样子的灰色的，嗯，看起来也很漂亮哦。嗯。 整个结构呢，啊，材质方面呢，感觉都非常的不错。好，这一个布料呢的厚度也是蛮不错的。OK，这个网纱呢也是比较厚的那一种，并不是薄薄的那一种。好，这里呢就有一个这样挪刻的一个标志哦。好，整个车工呢，大家看得到吗？走线呢都是非常的平整哦。 好，这个就是挪客的这个叫星月 L 零四的这样子的一个非常轻便，一点四公斤的一个月亮椅哦。好，今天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频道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拜。